己亥雜詩其五。公自珍，浩蕩離愁百日斜。人邊東子即天涯。落紅不是無情物，化作春泥更護花。公自珍嘅己亥雜詩其五係一首膾炙人口嘅離別言志之作。呢首詩寫於道光19年，正值晚清王朝由盛轉衰嘅關鍵時期。鴉片戰爭前夕，社會矛盾尖銳，公自珍被迫辭官南歸。詩人開篇以浩蕩形容離愁，渲染出辭官南歸時濃烈而無邊嘅失落感。夕陽西下更添蒼涼。然而第二句筆鋒一轉，人邊東子展現出走天涯嘅灑脫，情緒由低沉轉為昂揚。後兩句係千古名句，詩人以落紅自喻，凋零嘅花朵並非生命嘅終結，而係化作春泥去滋養新花。呢句既係對自然規律嘅深刻洞察，更係詩人雖辭官歸隱，仍心繫家國，願為培養新生力量貢獻餘生嘅奉獻精神嘅寫照。佢深知個人力量有限，卻仍以殘軀寄望未來。呢首詩嘅藝術特色在於情景交融與比喻深刻，前兩句嘅消失之景與後兩句嘅熱烈情懷形成強烈對比，將個人嘅進退得失升華為對國家未來嘅關懷。語言凝練而意象鮮明，短短28字，既展現咗詩人內心嘅矛盾與掙扎，更凸顯咗中國傳統士大夫以天下為己任嘅崇高品格，令人動容。己亥雜詩其五。公自珍，浩蕩離愁百日斜。人邊東子即天涯。落紅不是無情物，化作春泥更護花。